Hello，观众朋友，大家好，这里是吴乔木。那本期呢，接着给大家带来的依然是我们蠕虫病毒的这么一期视频。那么之前出过一期视频，是因为 UP 主的 U 盘遭到了学校电脑里面的蠕虫病毒的感染，然后 UP 主带回家之后就写了这么一个解读的程序出来。那么现在呢，我们接着来看一下这个程序。那么这是之前的之前的是我们前年22年的时候是上传的一个样本。可以看到这边是给了一个它的一个地址是远控的一个地址，不过这个返回地址呢目前早就是已经失效，所以说大家不用担心感染这个蠕虫。然后呢就是关于这个被蠕虫感染之后这个文件怎么修复，那么我们之前的视频就是给大家出过一期这么一个工具了除了原本这个是全盘修复的一个工具只有18 KB， 那么 UP 主写的这个呢是有大概700 KB， 那么现在是出了一个2号版本。那么在这个版本里面呢 ，UP 主新增了一个感染就是顾名思义，就是可以帮你选择的文件进行一个感染然后我们这边还有进行选择一个目录，然后进行一个修复这么一个操作。然后呢，为了这个感染操作呢 ，UP 主是进行了将这个文件头和尾将这个样本也放入了我们的源码当中。为了防止被识别为蠕虫病毒呢 ，UP 主也是对它进行了一遍加密操作可以看到左边呢是原本的一个文件头，它的一个样本的一个文件头，然后后面是一个文件尾，然后这边呢是我们加密之后的一个文件头和文件尾然后这样就实现了我们一个加密的一个操作当我们需要加密的时候也就是感染的时候，就将我们的数据解密出来，然后再拼到我们的需要感染的文件上面虽然有点祸害大家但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意思是为了大家测试使用。如果将我们一个文件感染蠕虫病毒之后，我们再选辑我们的这个目录进行一个修复就可以了。那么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我们下期见，拜拜。